哇，我们开箱富吉地滚筒洗衣机，超方便的。这里有很多种选项，我最喜欢的就是迷你洗烘拖，一次完成，只要1个小时，好开心哦！看这边是放洗衣精的，这边是柔软精，这边是预备槽。看，那我刚已经有看哦，已经有写它里面内层是不锈钢的，刚放了衣服进去洗。我是用温水快洗，我现在要把它烘干。第3个按钮，它这边都有中文对照表。我衣服没有放很多，就烘个2个小时。然后它这有选择选项，还有用400瓦比较省电省水。然后还有这个可以选项，可是这都设定好了。然后决定按开始。我们现在要来烘干它，然后不就先录录到这里啊，然后录2遍。录2遍哦。对啊，你回来再录一次。好。